默的啊，做准备工作。掉了。吃了我一天。是吧？他这多多，他这给我是嘛？哎呦，这驴不大哈，这蹄子怎么长成这样了？打不住你，打住了就叫我后蹄子。嗯，来。我今儿我怎么知道你们来？你说来逆向地上的。嗯。我这会我这见过你啊。嗯。哎，三叔，你看找你了。得修了这人嘛，这车一会儿上六层。哎呀，呵，掉了。不用打电话。你们怎么是来逆向地是吧？对对对。连营基地啊。嗯。到这儿了一个。一步，哎，行，来上凳子哈。你看这都走了呢。哎呀，哎，我看师傅，啊，这不亮，翻蹄亮着，看这个蹄子，你看见这这么亮的蹄子？看看一步，我一看我鸡巴，越不能越，一火腿了，我一看，哎呀，这都解压。看这是我这个捡起来，看到没？嗯，这抬来就好了。你抬好了。不然贵。没得多起了，我跟你说是吧？谁也看不很准，是吧？对对对对。这么大蹄子，你看穿起来了。我也知道你嘛，这有电话。这会也疯了，五天就没了驴，玩个三天五天，对，也无所谓，也无所谓。嗯，这你看老平了吧？吃不了，还立不住，还吃啊？不中。这也歇窝了吧？都窝。鱼哥，走，鱼，鱼。找驴，找人家，找咱们，咱这些陆地的。找窝是吧？你看这窝。嗯。越不能越，越。拆了都很。也不能，那是捡，都捡起来，那不能，那不。最后一只蹄子。嗯。哈，这蹄子。转边了，你看看那个力，你看那个，我娘的，我天，你看那力撅那蹄子，这娘老高，越不能，越啊，九十二度，越，这蹄子老了，那个你妈的也长。看这头毛驴啊，遍体鳞伤啊，是啊，你说它卧下起不来，嗯，它这怎么了？后蹄它抓不住地哈，它起不来，是不是它这块儿？哦，后蹄儿，下卷腿儿。哦，看这身上一块的一块的嘞，这都是在地下卧的，是吧？嗯，遍体鳞伤。把这扔下。上凳子。教育官，不能。这不能，是下卷吧？这前腿不卷，前腿不卷，看了吧？嗯，反正后腿是下卷。不能，不能，说不能。哎呦，妈的，说不能。
养大的好呀。养大的好，是。给你号耳朵。这老太太不住这一点。第二只蹄子啊。这卷是吧？卷。爷爷，别动！爷爷，好嘞，哎，爷爷，爷爷。你看这一只，它撅这一只，它就不好了嘛，不好起的，抓不起来。起不来还要鼓呗。对，它站不起来，它可不它就来回蹭呗。它不是胖的，它还好一点，瘦。磨得遍体鳞伤，把皮都磨破了，磨没了。刘伟峰，好嘞，好嘞啊！这最后一个蹄子啊！哎呀，瞧瞧他，瞧吧，他脸上这家伙，真的。锦城又来人了，这叫卷子嘞。嗯，这卷子嘞。他也不是说光欺负的，有也别的欺负的。嗯，别那会儿弄掉。好，嗯，应该是身子好吧，应该是。弄了，修好了，只剩下静养了啊。遍体鳞伤，来，松绑了，去点棒棒糖，走吧，看看舒服不舒服，走吧。哎呀，嗯。